理层一个非常简单的知识点，就叫做物理层的传输介质。那物理层传输介质也叫做传输媒体或传输媒介，它就是数据传输系统当中在发送设备和接收设备之间的一条物理通路。我们之前讲过的信道呢，就是发送端和接收端的一个逻辑通路。那这个传输介质是实实在在存在的，看得见、摸得着、感觉得到的物理通路。但是有的同学可能会混淆，那这个传输媒体和物理层有什么关系呢？要注意，传输媒体啊和物理层完全不一样。传输媒体呢是在物理层的下边，因为物理层是体系结构的第一层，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也会称传输媒体为第零层。那根据这个层次的划分，我们就知道它们完全都不一样了。那在传输媒体当中呢，传输的是信号，但是传输媒体啊并不知道所传的信号代表什么意思。可是物理层呢，它因为规定了电气特性，所以就能够识别所传送的比特流。也就是说，传输媒体它只是单纯机械无脑的传递信号，而这个物理层它是可以根据这个电压来区分出这个数据到底是多少。比如说看到10伏、15伏的电压，它就知道对应的是数据1，那看到0伏电压呢，它就知道对应数据0。所以说这个就是电气特性告诉它的。那如果说物理层它是傻瓜的话，那么传输媒体连傻瓜都不如。那就是说明物理层和传输媒体完全都不一样，而且传输媒体呢它管得更少，什么都不知道，只是单纯的作为一个传输的物理通路而已。那我们这个传输介质呢，它有分类，可以把它分成两种，导向性的传输介质以及非导向性传输介质，也可以叫导引和非导引。那这个导向性呢，指的就是电磁波被导向沿着固体媒介进行传播，这个媒介可以是铜线、光纤等等。而这个非导向性传输介质呢，就是指在自由空间当中进行传播，介质可以是空气、真空和海水。那这个就好像我们生活当中的一个火车和飞机的例子。火车呢，它是沿着一个固定的轨道来行驶的，也就是说它这个路径提前已经安排好了。所以导向性传输介质就是这样的，要沿着固定的固体媒介进行传播。而这个飞机呢，在空中飞行的时候，虽然要遵循一定航线的方向，但是有时候也可以稍微偏离一些，它是在一个自由空间当中行驶，也就对应着我们非导向性的传输介质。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导向性传输介质当中的第一个双绞线。那这个双绞线呢，是我们使用的最古老也是最常用的一种传输介质，它是由两根采用一定规则并排绞合在一起的相互绝缘的铜导线所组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示，左边的这个无屏蔽双绞线呢，就是双绞线的基础款，它由三部分组成，铜线也就是两根导线，那这两根导线相互绞合在一起的方式就好像麻花一样，两条边相互纠缠在一起，相互缠绕在一起，就是绞合的方式。那在外面套上一个绝缘层，最后呢再把所有的每一组导线套到一个聚氯乙烯套层里面。那这个聚氯乙烯其实就是 PVC 材料，就是一个塑料套管，那因此就构成了一条无屏蔽双绞线。那这个绞合的目的呢，就是为了减少对相邻导线的电磁干扰，这个就要结合我们高中的物理知识了。右手准则，如果对应两条相反方向的电流，那它们产生的这个电磁波大小相等，也是会互相抵消的。所以说对于我们这样一组两条铜线当中，它们电流是相反的，所以产生的这个电磁波呢，或者说电磁场就可以相互抵消，因此就不会影响到隔壁家的这些导线，就会减少对相邻导线的电磁干扰。那为了进一步提高这个抗电磁干扰的能力呢，我们就在这个双绞线的外面再加上一层由金属丝编织的屏蔽层，也就构成了这样一个屏蔽双绞线。那屏蔽双绞线的英文呢是 STP， 非屏蔽双绞线的英文呢是 UTP， 它们的主要区别就是在于是否有这样一个金属丝所编织的屏蔽层。那我们生活当中常见的这个双绞线的形式是这样的，那这个就是我们网线的一个构造。我们把它的水晶头拔开之后呢，其实就可以看到里面是八条线，而且呢有四组两两相绞合在一起的导线。那这种就是非屏蔽双绞线，因为它没有这样一个屏蔽层。那这种呢就是加上了金属丝所编织的屏蔽层，叫做屏蔽双绞线。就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双绞线的特点，它价格比较便宜，是最常用的传输介质之一，在局域网和传统电话网当中呢都是普遍使用的，模拟传输和数字传输啊都可以使用双绞线。
它的通信距离一般是几公里到几十公里。那距离太远的时候呢，如果是模拟传输，我们就要把它的信号进行一个整容整形，用放大器来放大衰减的信号。如果是数字传输，同样也需要一个物理层设备，叫做中继器，把失真的信号进行一个整形。那这个放大器和中继器呢，都是物理层对于已经衰减、已经有一定失真的信号进行放大或者说整形的一个物理层的设备。那有关于双绞线的内容呢，我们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导向性传输介质的第二种——同轴电缆。同轴电缆呢是由四个部分组成，分别是导体同质芯线、绝缘层、网状编织屏蔽层和塑料外层。那这个导体呢其实就是铜线，它可以是单股的实心线，也可以是多股搅合在一起的这种导线。那在这个内导体之上附上一层绝缘层，绝缘层之上再附一个外导体屏蔽层。正因为有了这个外导体屏蔽层呢，才会使得同轴电缆有非常强的抗干扰性。那它的抗干扰性要比双绞线更强一些。那在上面又附上一层绝缘保护套层，也就是一个塑料外壳，因此就构成了这样一条同轴电缆。那按照特性阻抗数值的不同呢，又可以把它分成两种，一个是基带同轴电缆，主要传送基带数字信号，那另一种呢就是传送宽带信号，也就是把基带信号进行一个调制，形成一个模拟信号，那这种信号就叫做宽带信号。所以传送宽带信号的电缆就叫做宽带同轴电缆。那宽带同轴电缆主要用于有线电视，而这个基带同轴电缆呢主要在局域网当中得到广泛应用。这里面大家不需要记是50欧姆还是75欧姆，只需要了解同轴电缆有这样两种分类，就是根据它们传送信号的不同来分的。那这个同轴电缆呢，它为什么叫同轴，就是因为它这四个结构它们是共用一个轴心，或者说共用一条轴线的。可以看到一箭穿心，刚好可以从最中间把这四个穿开，所以才叫同轴电缆。那同轴电缆在我们生活当中的应用啊，其实大家可能会见过，就是这样的一条线，然后它会插在我们这个电视，现在是机顶盒后面的这种接口，或者是电视后面的接口，墙上也有这种接口啊，插在上面就 OK 了。最后总结一下同轴电缆和双绞线的一个区别，由于外导体屏蔽层的作用呢，同轴电缆它的抗干扰特性要比双绞线更好，它会被广泛用于传输较高速率的数据，而且呢它的传输距离会更远，但是价格肯定是要稍微贵一些。好，有关于同轴电缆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导向性传输介质的第三种，就是光纤。随着通信还有计算机的高速发展呢，我们对于信息传输速率的要求也就越来越高。比如说看个图片或者看个视频，我们希望在一瞬间就加载好了，而不是卡个两分钟三分钟。因此光纤呢它就应运而生，它可以为我们提供更高的更快的信息传输速率。但是它和双绞线还有同轴电缆不一样的点，就是光纤其实传递的是光脉冲，而刚才两种呢传递的是电脉冲。也就是说光纤里面其实是光波在走，但是在双绞线还有同轴电缆里面是电磁波在走。那光纤通信就是利用光导纤维，简称光纤，来传递光脉冲进行通信。有光脉冲呢就是一，没有就是零。而可见光频率非常大，约是10^8次方兆赫兹，所以说光纤通信系统的带宽是非常大的，远远超过现在很多传输媒体的带宽。那这里面不需要记忆数字，只需要记住这个光纤的一个大的特点，就是它的带宽是非常大，通信量也很大。光纤因为传递的是光脉冲，所以它就应该在发送端和接收端实现一个光电转换的过程。因为我们知道计算机发出来的数据0101比特啊，刚发出来的数字信号其实是电信号的形式，所以呢在发送端就应该有一个东西能把电脉冲转换成光脉冲，那其实就是一个光源，可以是发光二极管或者是半导体激光器，它可以在电脉冲作用下产生出光脉冲。那同时在接收端呢也需要实现光电转换，用光电二极管做成光检测器，在检测到光脉冲的时候呢进而还原出电脉冲。那这个过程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接下来介绍一下光纤的构造。光纤呢主要是由纤芯和包层构成，光波通过纤芯进行传导，包层呢叫纤芯有较低的折射率。这句话重点很多，首先第一个就是纤芯它是实心的而不是中空的，光呢就在这个纤芯里面进行传导，
而不在包层里面进行传导。那它们俩折射率其实有一个区别，星星的折射率会更高一点，所以说在高折射率的这个介质摄入到低折射率的介质的时候，会有折射角大于入射角的现象。那如果入射角足够大，就会出现全反射，也就是说光线碰到包层直接弹回来了啊，没有再折射出去的这样一个光波，所以损耗就非常的小。那这个全反射的过程呢，就不断的重复，因此光就像一个弹球一样啊，弹来弹去，沿着这个光纤进行一个传输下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呢，应用的是一个全反射的原理，所以就导致了我们这个损耗非常低，因此远距离也可以传输，光纤是适合传输远距离的。我们看到这个图当中呢，只画了一条光线，但是实际上啊，如果我们这个入射的光线入射角大于这个临界值的话，就可以实现全反射，所以我们可以摄入多条光线。那如果摄入多条光线，就有了我们这样一种光纤，叫做多模光纤。那与它对应的就是单模光纤了。多模光纤的特点就是这样，我们可以在这个发送端的时候发射出很多条光线。那这些光线呢会弹来弹去，弹来弹去，但是在弹的过程当中啊，它会有一定的损耗。虽然说我们这个是会发生全反射的，但是我们即使发生了全反射，还会有一些光波受到噪声的影响或者其他电磁波的干扰。因此，我们这个多模光纤可能弹到最后，输出的脉冲较输入的脉冲就不那么明显了，但是还是可以识别。但是如果我们这个传输的距离非常远的话，那失真就变得非常严重，输出脉冲呢，这个波形就不明显，我们就识别不出来输入的脉冲了。所以说多模光纤呢，它是适合近距离传输的。而这个单模光纤就不一样，单模光纤的特点呢，是把这个光纤的直径减小到只有一个光的波长。所以说这个光纤呢，就像一根光线一样啊，沿着这个直线传播直接射过去，那输出的脉冲呢，其实和输入的脉冲几乎就差不多了，因为它们没有发生反射，所以对于我们这个光波的能量呢，也没有什么损耗。那我们在这里面画一个表格来对比一下这两种光纤。首先，单模光纤，它的定义是一种在横向模式直接传输光信号的光纤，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它是把这个光纤的直径减小到了只有一个光的波长，就是直线传播。而多模光纤呢，就是有多种传输光信号模式的光纤，我们可以看到有多条入射的光线。它们第二点光源也不同。光源呢，单模光纤它是定向性很好的激光二极管直接射过去，而多模光纤呢，它是普通的发光二极管就可以了。那单模光纤的特点就是损耗非常小，适合远距离传输，因为它不用经过反射，不用弹来弹去，因此就没有什么损耗，所以这种就非常适合远距离传输。而多模光纤呢，弹来弹去就比较容易损耗能量，容易失真，它比较适合近距离传输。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光纤长什么样。在实际生活当中啊，这个每一根光纤都特别的漂亮，我们是把它截了一个图，可以看到它每一根光纤里面其实都是有光线的。但是呢，我们知道在实际传输过程当中啊，要把这些光线捆成一捆儿，也就是我们这样的一根光缆。那这样一根光缆呢，少则只有一根光纤，多则包括十至数百根光纤。因为我们这样一根光纤，它的直径啊不到0.2毫米，是非常小的，所以为了让它这个在传输的过程当中呢，不容易被弄坏啊，不容易损耗，所以就要把它弄得结实一点，就把很多条光纤捆成一块，捆成一个光缆，然后再添上一些强心还有填充物，就构成了这样一个完整的抗压力非常强的一个光缆了。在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光纤的几大特点。首先第一个就是它的传输损耗非常小，中继距离长，对远距离传输特别经济。中继距离其实就是说如果我们这个传输损耗小的话，我们可以传输的距离自然也就很远，所以说我们就不需要在一个近距离就放一个中继器或者是一个放大器来放大我们的波形，因为它没有什么失真，损耗比较小。第二个就是抗雷电和电磁干扰性能比较好。第三个呢，就是没有串音干扰，保密性好，也不易被窃听或者是截取数据。第四个特点就是体积小，重量轻，因为我们说它这个里面传递的是光波，那光波它的带宽就非常大，所以它的通信量，一条光纤的通信量也非常大，因此如果传递相同通信量的话，双绞线和光纤相比，双绞线就可能就非常笨重，
要非常粗，而这个光纤呢可能一两条就解决了。那光纤的部分呢，我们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我们就来研究一下非导向性的传输介质。我们可以先设想这样一个场景啊，如果没有非导向性传输介质，我们在跟别人打电话的时候，这个手机是不是应该都连着一条非常长的一条导线？那所有人的手机都要连着这样一条线，那满街都是线，满街都是导线，那这对于我们生活来说非常的不方便，所以就需要有非导向性的传输介质啊，只有有这种介质，我们才可以方便的使用我们便携式的设备，使我们的手机在各处都可以进行一个联网，或者是跟其他主机进行一个通信。那非导向性传输介质呢，我们比较常考或者说考研的重要考点啊，就是有三种，第一个是无线电波，第二个是微波，第三个就是红外线和激光。那无线电波呢，它的信号是会向所有方向进行传播的，就像这样，它这个信号是乱射的，到处射，每一个方向都有。那正因为是有这样一个特点，无线电波呢就可以在有效距离内，有效距离的范围内，接收设备啊就无需对应某一个方向来和这个无线电波的发射者进行通信了，这样就非常简化我们通信的连接，所以这是无线电波的一个重大的优点。那第二个看微波，其实微波和红外线激光它们都一样，它们的信号是沿着一个固定方向传播，那这个固定方向呢其实就是发送方和接收方之间的一条直线的方向，是一条视线通路，有非常强的方向性，那在这个方向上呢，这个光波是沿着直线传播的。那这种就是这三种介质呢就叫做视线介质，大家有一个了解就可以了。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无线电波，无线电波特点呢，它除了这个方向性以外，有各种各样的方向，它还有较强的穿透能力，可以实现远距离的传输，广泛应用于通信领域，比如说手机通信，还有无线局域网等等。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微波，微波的通信频率比较高，频段范围也很宽，因此它的数据率就很高。那这个呢是因为它们三个每一种波它们都在固定的一个频段范围内，那这个微波所占的频段范围呢非常的高，所以导致它的数据率也很高，自然它的这个通信量或者说通信信道的容量就很大了。那微波呢具体有两种通信的应用，第一个就是地面微波接力通信，第二个就是卫星通信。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叫做地面微波接力通信。假如说这是一个地球，那我们地球的各个位置呢其实都会有一些中继站，那这个中继站的功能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假如说这个中继站发送一个信号，发送到这儿啊，那到这儿以后信号其实就四散出去了，但是正因为这个里面又出现了一个中继站，它就可以把这样一个信号进行方向一个扭转转发，然后再传给下一个中继站，就是这样转转转转转，最后呢都连在一起，就实现了在地球上地面上的一个接力通信的过程。那这个再看一下卫星通信，那卫星通信呢其实也是微波接力的一种应用，那它只是说把这个地面上的中继站移到空中去了，移到空中变成了同步卫星，那这个同步卫星呢就起了一个中继站的作用，它可以进行一个信号的转发。那像我们刚才如果在地面接力通信可能要好几个中继站，那在我们这个同步卫星的情况中呢，我们只需要用三个同步卫星来转发微波信号，就可以实现全球的一个全球范围内的通信。那卫星通信的优点呢有以下几个，第一个通信容量比较大，第二个距离远，第三覆盖广，第四可以实现广播通信还有多指通信。那这个卫星通信呢也有一定的缺点，首先第一个就是传播时间比较长，通常为250至270毫秒，第二个就是它特别容易受到气候的影响，比如说强风啊、太阳黑子爆发还有日凌等等，都会对我们这个信号造成一定的影响，也就是我们的雾马现象。雾马现象其实指的就是最后接收端识别不出来这个波形，识别不出来码源。那第三个就是雾马率比较高，因为容易受到天气的影响。第四个就是成本比较高，毕竟发射一个卫星不是你想发射就能发射的。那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红外线和激光，它们呢是要传输的信号分别转换为各自的信号格式，也就是红外光信号和激光信号，然后呢再在空间当中进行传播。那这个主要是跟微波相比的一个区别，微波呢是不需要转格式，而这个红外线和激光呢要转成各自的格式。那有关于非导向性传输介质呢，我们就讲
到这里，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一节课我们学到的一些传输介质。首先，我们把传输介质进行一个分类，导向型和非导向型。导向型当中呢有三种，双绞线、同轴电缆和光纤。双绞线呢又分为两种，屏蔽双绞线和非屏蔽双绞线。那这个非屏蔽双绞线呢，就是因为它有了一个屏蔽层，所以它的抗干扰性就更好一些，但是跟同轴电缆比起来它还是菜了点。同轴电缆呢要比这个双绞线的抗干扰性更好，因为同轴电缆它在上面又附着了一个外导体屏蔽层，那这个就使得它有更强的高屏蔽性。那最后这个就是光纤，光纤呢它的种类也是两种，分为多模光纤和单模光纤。这个多模光纤呢就是有多种方向的入射光线，而这个单模光线呢是只有一条方向，这个光线就在里面沿直线传播。那有关于多模光线和单模光线的区别呢，我们之前也讲过了，不记得同学可以回去再看一下。那又讲了非导向性的传输介质，主要是这样三大类。第一个就是无线电波，无线电波呢它的特点就是这个方向性是任意的，是所有方向的。而微波和红外线还有激光呢，它们是沿固定的一个方向来进行一个传播。那微波呢，我们举了